我是真没有想到啊，本沙哈尔教授上课的时候会特别的紧张。Whenever I stand in front of a large audience, there are butterflies in my stomach. 他说呢，只要他的学生或者观众多于5个人，他就会觉得 butterflies in the stomach， 肚子里有一群蝴蝶在飞啊，可以翻译为百爪挠心。为了克服这种紧张和不适啊，教授使用了一种心理学的技巧，叫做积极想象 visualization。在脑海中呢，想象一个大礼堂，自己站在成千上万的学生或者观众面前，非常冷静却又充满热情的演讲。在他一遍一遍想象这样的场景过程中，告诉自己的大脑，这样的事情即将会发生。这种训练啊，非常明显减少了他在演讲时候的紧张和不适。当然，教授啊也强调了这里的2点注意事项：第一，不要只去想象演讲最后的成功啊，只去想象观众在最后呢起立鼓掌致谢的样子。同时呢，要回忆自己在之前备课呀，在反复训练过程的那一些日日夜夜。不要只想结果。第二呢，想象要尽可能的逼真，尽可能的充满细节。积极想象背后的科学原理是这样的：我们的大脑对于想象的情景以及视觉信息的处理过程是完全一样的。你闭上眼睛想到一个美女，和你睁开眼睛看到一个美女，在大脑神经元看来，它的激活过程，它的处理过程是一毛一样的。所以可以说啊，你只要敢想，你就可以骗过自己的大脑。而且我们的大脑啊，或者说我们的天性，非常不喜欢认知失调，不喜欢现实与想象的不一致。所以我们只要坚持去想象一个场景，大脑呢就会趋于让外部现实与内心想象一致。积极想象啊，是一件非常强大的心理学武器，它并不会违反物理法则啊，比如说让一个人飞起来，但是会让一个教授在课堂上冷静下来，自信起来。同样，它也不会让一个运动员就立刻打破了世界纪录，但它同样可以让这个运动员在比赛时减少焦虑，减少负担。记住这2个秘诀啊！第一，想象成功是不够的，同时要回忆走向成功的每一步。第二，想象一定要充满细节。当然，最重要的是不要只有想象，还要有行动。今天就学到这里，明天我们继续。